是哪只喵呜呀呀呀呀呀呀 ？Yuki， 坐，坐，过来。我的扫地机器人到了。好，现在我要开始拆快递了。因为家里的家里的主播变多了，会有很多毛，所以我就换了一个扫地机器人。我听说有7000帕的吸力，可以吸宠物的毛，吸得比较好，而且也不会缠毛，吸头发什么的也可以。嘿，这个应该是机器人的本体。嘿，这是阿库啊，最调皮捣蛋的一个，还有一只小的叫 Ruby， 不知道现在在哪。还有就是家里的主播 Yuki 和 Nono， 所以现在家里毛量成倍增加。哦对，还有猫娘也会掉毛。是的。哇！好，拆完了，现在已经拆完了，给大家看一下猫爬架，不呸，看一下扫地机器人的完全体。好，我现在身上挂的是诺诺，它好重呀。然后现在我们来开机，它这个有实体按键。有很多人问我平时是怎么喂猫猫狗狗的，然后现在我准备给它们喂饭。走，先走，还没到你，走开，走开。这一碗是诺诺的，我有时候可能会不小心洒出来，但是没关系，我可以让扫地机器人帮我扫。吃饭，分一点点。阿夸跟露露可能会抢。来，坐，good。这个机器人是可以用语音指令控制的，比如说有时候我撒了一点狗粮，或者猫猫吃的时候掉了一些，就可以叫它过来扫。你好，石头。我在。过来这里扫。让我看看你在哪，请原地稍等。找到你了，马上开始清洁。它的吸力也很强，给你们演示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背面，有点重。然后它这个是全胶刷，就是对女生和宠物比较友好，不会缠头发的。我其实已经用了一段时间，但是上面是完全没有头发，不会很脏。像这种比较小的卡，它都是可以自己抬过去的。这个 APP 是支持无障碍的，就是低视力或者全盲的朋友都能自己操作。比如说可以看到电量啊，它这里有一个识别到的是播放键，其实就是开始，然后有基站功能、扫拖模式，这些都可以改。充电中，更多，定时清洁，识别避障，界面清洁设置，基站设置，语音助手，更多设置，清洁记录，还
还有人问我是怎么给 Yuki 打理毛发的，这个是我自己配的一个护毛素，然后就可以不用经常洗澡，而且很香。有店长要 Yuki 的毛吗？1斤2块。再梳一下它的屁屁，梳下来之后会掉很多毛，然后就让机器人再去打扫就可以了。Yuki 不乐意，他不想梳屁股，有很多的浮毛，如果不经常梳的话，打车的时候就会粘在沙发上。这个毛剃完就不用管了，机器人都会打扫。它还有一个动态机械臂，就是它在扫墙角的时候会自己伸出来。它还是恒湿的，如果我自己没有水了，会回去基站那边补。纯拖地的时候，它会抬声主刷，声音就会小很多。它在一定程度上可以代替语音助手，比如说我问他：“你好，石头，我在。今天适合出门吗？”广州市今天适宜，天气较好，风稍大，但温度适宜，总体来说还是好天气。这样的天气适宜旅游，您可以尽情享受大自然的风光。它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功能，就是它能 AI 识别避障，所以它能够记住很多东西的名字、种类等等。比如说，我可以叫它：“你好，石头，我在。去扫一下沙发底下。”好的，开始画区清扫。大家好，我是诺基喵呜，呀呀呀呀呀呀。呦呦呦。给大家看看正在吃牛骨的悠悠，发出猪叫，摸摸，没事，你吃，吃，你吃，你吃。